这次来参加神脉会的皆是来自诸神万界的各方势力，所以有个别强大的存在也正常。只不过刚刚那诡异的气息的确有些不同寻常的诡异。花仙子云云的声音很轻，就算是她如今领悟了花仙之道，在感受到刚刚那道诡异的气息时，身体都不由自主地发颤，这也是她首次出现这样的状况。但是刚刚的一幕，内塔之主和10大神长老则是没有任何的察觉，毕竟他们是半道神的实力，而且对方所释放的气息只有大道主神方才能够感知。萧炎点点头，其目光在熙熙攘攘的人群中穿梭，他的脸上挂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警惕。这神脉会虽然热闹非凡，但那股诡异的气息仍旧在他的心头萦绕。这里汇聚了神州皇国中的奇珍异宝，也隐藏着不为人知的危机。在接下来的大家在寻宝的时间里，他们也将刚刚所发生的事情抛之脑后。他们的目光从一个个摊位上扫过，似乎在寻找着某个特定的目标。各式各样的摊位排列在两旁，琳琅满目的物品散发着诱人的光芒。商贩们挥舞着手中物品，高声叫卖，他们的热情如同烈火，一件件闪耀着奇异光芒的宝物被摆出来，他们或是散发着诱人的香气，或是泛着令人心动的光泽，无不吸引着来往者的目光，试图将每一个路过的行人留住。云云与萧炎穿行于人群中，他们的眼神在每一件展出的宝物上掠过，时而停下仔细端详，时而摇头离去。然而萧炎他们已经是大道主神，其中一些宝物虽然也很强大，可是对于他们来说也用不到。这么久逛下来，竟然我们都没有淘到一样宝物。花仙子云云轻轻叹了口气，她知道外面的这些宝物只针对那些天位神的强者有大作用，看来想要淘到好的宝物，只有在神脉会当中竞拍了，特别是对前10名单的精品。虽然一路下来大家并没有找到适合自己的宝物，不过萧炎他们倒是见到了好几个认识的面孔，分别是10大神势力之一的剑神宗、古煞宗以及天罡宗和通天宗等那些宗主。如今前10大神势力在铲除了噬魂宗之后，以通天宗为首，第二乃是天罡宗，原本排名第4的归义宗的势力也被铲除掉之后，古煞宗后居而上，还有如今的剑神宗也不再是排名最后一位，而是超越了暗圣宗和海天宗，名列神势力第8。其原因是因为剑神宗的宗主突破自身的极限，使得自己对剑的领悟更加之深，从此剑神宗一跃而起。当然这已经是神势力的一番难得的逆袭了。今日能够在神州皇国看见他们，想必他们也是来参加神脉会的。看来这些神势力依旧正在向前进步，有朝一日挤入成为一方超神势力的行列。除此之外，还有5大超神势力之主也都来了，他们彼此也打了声招呼。由于来神州皇国的时间有限，他们也并没有待在一起久聊，在打完声招呼之后，就各自进入人群中寻宝物和一些强大的神器。看来这里的商贩手上并没有我们所需的宝物，还是先行离开这片区域吧。然而就在萧炎等人准备离开之际，在他们的正前方也有一行身穿暗紫色衣衫的身影从他们身旁缓缓走过，同时在他们的左胸衣衫上雕刻着一道统一的绯色玉钩图案，他们的步伐沉稳而有力，仿佛带着一股不可言说的威严。他们的步伐沉稳而统一，仿佛是一支训练有素的一群人在人群中穿梭而不引起任何骚动。然而随着他们经过萧炎身边时，一股浓烈而特殊的气味开始在空气中弥漫开来，这是一种令人窒息的某种元素。萧炎能感受到那种气息中蕴含的危险，它不是那种直接扑面而来的威胁，而是一种潜藏在呼吸之间的悄然杀机。那一瞬间，萧炎只感觉到对方的目光似乎在他身上停留了片刻，那是一种审视，又仿佛是一种质疑。然而转瞬间，那目光便如同潮水般退去，随着这群身影的离开，萧炎心中的那种特别的感觉也渐渐淡去。他目送着那些暗紫色的身影消失在人群中，心中却生出一丝不易察觉的警觉。他知道这些人的出现并非偶然，那种特殊的气息元素以及他们对他的短暂凝视，都预示着他们之间可能存在着某种未知的试探。萧炎微微蹙眉，思绪如潮水般涌来。他知道这一次的神脉会也许并不会像想象中那样平静。这些是哪方势力的神奇强者？为何在神州中没有见过他们的面孔？神长老前辈们，你们对刚刚这些身影的面孔有印象吗？萧炎声音无比冷静地询问道。因为在刚刚他也感受到了一股极其特殊的气息元素，那种并不是所谓的神力气息，而是一种极为特别的元素，但是对方好像又刻意隐藏着那元素的真正能量，他们这样做的目的又是什么呢？然而10大神长老同时摇摇头，低沉到这些面孔极其的生疏。我们也从来没有见过还有这样一道势力存在。萧炎在10大神长老这边没有得到有用的答案，目光则是看向了内塔之主，而后者也是同样一脸无奈的摇摇头。